真像你所说的那样的话，那你现在离婚跟我结婚，要不然的话我带着儿子离你远远的。哎呦，这怎么行，这怎么行呢，宝贝儿，你要给我一点时间。这个离婚要是财产上处理不好的话，哦，你也难道想让我们一家三口又喝西北风啊？行，我就再多给你点时间，反正我等你娶我也不是一两天了，就算是为了我们的未来，我也只好忍忍了。我宝贝儿最乖了。念啊，你还是得说实话，到底为什么要跟踪你姨父？哪来那么多为什么呀？想跟踪就跟踪了呗，什么事儿还非得给你们二位一个解释？哎呀，小念呐，你就告诉我们俩吧，要不我和你爸急死了。我已经答应了我小姨，暂时还不能跟你们二位说。那是不是无意外边有人了？他挣了钱想到偷腥去。哎，这个话呀倒是不能乱说。我就觉得吧，无意他还是挺老实的，是吧？应该不会有这种事儿，反正我是不信啊，是吧，小念？那可是我亲妹妹，这无意要是真干了这不要脸的事儿，你信不信我打断他的腿？哎，行行行，你别激动啊。我知道你有这魄力，但这回啊，别说是你了，如果真有这样的事儿，我都饶不了他。你，我跟你说，你也不能有这种事儿。你要有了这种事儿，我一样。你看你腿粗了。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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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二位都够有魄力了，几点了还不睡觉？哎，你这孩子呢，他老说一半话。还知道回来呀？这是我家，我当然要回来了。没错，这是你家，但是你把这当成你家了吗？你到底想干什么呀？你过来，我有话跟你说，我不想让妈和圆圆听到。你站住！我有话要问你。干嘛？究竟什么事情？你非得现在说？你小点声！我不想吵醒妈跟圆圆。梅花，你到底要干什么？非要把家里边搞成这种恐怖气氛吗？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呀。说吧，什么时候开始的？你说什么呢？很久了吧？是一年半以前见面以后才开始约会的，还是这之前就已经开始了？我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装，继续装。前两天你们去海南三亚，就是以夫妻的名义订的机票。你们走以后的第二天，我就在大街上碰到了江教授，他亲口告诉我，你们还会按照原来的计划六月份才去菲律宾的。我就打电话到了海南三亚的905房间，是一个女人接的电话。那个女人就应该是刘爱琪吧。在电话里面我还听到了你的声音。我去机场接你，你们是分头行动的，她先出来的，你紧随其后。这一件件事实摆在你的眼前，难道你还要继续装疯卖傻吗？你们两个之间的事情还要我再说多少啊？难道你以为我一辈子都不会知道吗？
如果我不知道的话，你还要瞒我多久啊？还要继续过着两个家庭的生活吗？你每次进到这个家的时候，看到我跟圆圆，难道你就不觉得羞愧吗？你为了一个年轻漂亮的女人，你就要抛弃你的妻子、你的母亲，还有你的孩子吗？你说呀，你说呀，你为什么要变成这样啊？梅花，老婆，你看看你自己现在这个样子，你在干什么呀？啊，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但是我可以告诉你，我保证我没有搞过外遇。你敢说没有？什么905房间，我根本没住过。什么刘爱琪，我不认识这个人。我是去海南了，但我去海南唯一的理由就是交朋友、做生意啊。还要继续骗我？老婆，我对你真的太失望了。我们十几年的夫妻感情，你对我连起码的信任都没有。我每天在外边忙死忙活的是为什么？还不是为了这个家吗？你还不承认是吧？好，那我明天就去找那个女的，我要亲自证明给你看。你要证明什么呢？啊，你是不是闲着没事干，好日子过多了？这个叫刘爱琪的女孩我根本就不认识的，至于哪天怎么遇到我也不知道，你还信不信？我不信。你不信是吧？好日子过够了是吧？行，那离婚，离婚。啊，老公。最近几天，怎么会这样啊？难道他真的没有外遇？难道是我错怪他了吗？做了蛋炒饭，还有木须肉，你爱吃什么呀？郑医生吗？哦，我陈有信。啊，是这样，这两天呢，我想带着我的孩子回来检查一下，麻烦你帮我约个时间。哦，好，那我等你电话。好的，谢谢。梅花，你看看什么情况？
罚单呀！你跟吴毅开车要小心点啊！你看罚单都寄到家里来了。好，我今天下午有时间就去交。快吃点东西啊！嗯。3月10号。这是什么呀？那个女人的车牌号码。 你怎么弄到的？我去公司的保安科问的，他们说常有一辆红色的跑车来公司，而且这辆车来公司的时间跟我见到那个女人的时间也很吻合。小爷，你到底想干嘛呀？我想跟他见个面，我想问问他，你姨父到底有没有跟他搞外遇？你就用这个找他？ 不是可以查车籍资料吗？是可以查，但是查车籍资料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不管有多麻烦，不管遇到多大困难，我一定要查出来。我是觉得，你既然想维系住这段感情，你就应该选择相信小姨。小姨。 我理解你，小念，你不要再劝我了。就算我想100%100%200%的相信你姨父，可是你不觉得这一切都太蹊跷了吗？机场的那一次，在公司见到的那一次，这一次又一次，他在我的脑子里面。其实，对于感情来说，糊涂一点也没什么不好的。 我以前就听人说过，遇到这种情况，男人是不可能说出来的，他们打死都不可能承认的。而女人呢，真的抓不到真凭实据，也会不了了之，不再追究下去了。不行，我不行，我真的不能在谎言中生活。 我必须要查个水落石出。就算是我误会他了，就算是我怀疑他了，我也不管他是不是觉得我疑神疑鬼，我真的要查出真相。真相对你来说有那么重要吗？有。小念，你还太小，你根本就不懂。 如果婚姻中有了欺骗，那婚姻就名存实亡了。所以真相对我来讲真的非常非常重要。对不起啊，我把我最隐私的事情都告诉你了，我真的觉得我挺丢脸。 我们是亲人啊，在你最难、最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一定会在你身边。既然你要查，那我们想什么办法，都应该查出来。就这儿吧。嗯。 今天折腾这么半天，也没有办法知道那个女人的具体车籍资料，气死我了！想想啊，工作人员对咱们这种态度也是正常的。你说换咱们，车辆信息这么快就泄露出去，谁愿意啊？也是。哎呀，我最近被你姨父有外遇这事儿弄得，整个人都糊涂了。 你说咱们辛辛苦苦的折腾了这么半天，也没查出来个什么。咱们今天还是有收获的。
至少知道这辆车是东区的。再说了，咱们已经备案肇事逃逸，保不齐工作人员什么时候又给咱们新的消息呢。现在也只能这么想了。别泄气呀，咱们现在已经知道这个女人就住在东区，这就是咱们今天最大的进展了。可是这就像大海捞针一样，我们不能把整个东区都查个遍吧？如果真是从这件事上卡住了，那就是上天的旨意。上天啊，要求你住手，别再追查下去了，说明小姨夫是清白的。真的没外心，你要相信我。你看，这要让妈看见了，妈怎么想啊？来，听话，走，咱吃饭。干什么呀？好了，你放开我！你有人，你放开我，离我远一点，我想亲近亲近都不行吗？老婆，咱这么做是不是太过分了？啊？你本来就是在冤我，你还对我又打又骂的。干嘛？你是法官呀？还没证据就判我的罪了？梅花啊，你听我说，我真的没有外心，你干嘛非得把家里边气氛搞得这么糟糕呢？啊，你还让不让我好好工作？你看现在公司业绩越来越好，马上眼看着就要上市了，你不说支持我工作啊，天天在家里边这么闹，咱们公司怎么弄啊？梅花，你别忘了啊，这个公司可是咱们俩一块创业搞起来的，你也不希望，哎，因为你看着我把公司搞垮了。你现在要做的是支持我、鼓励我，而不是怀疑我呀。好了，老婆，哎，我真的没外遇，你要相信自己的老公，啊，咱下去吃饭吧。你看，这一个女人啊，给个台阶。都还不下来的话，这老公先低头不白低了吗？多难看呀！女人在家里边总这样，那老公心里边得多反感，是不是？所以你就可以搞外遇了是吗？你是因为反感我、讨厌我，所以才在外面搞外遇的是吗？你看，又来了！我搞什么外遇了？你凭什么这么说？哎，这日子没法过了。你敢？你试试？不跟自己的老婆一起生活，要跟外遇一起生活吗？你当结婚是儿戏呀？你想要就要，想分就分。所以啊，有的时候日子要想好好过，他有些事情就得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呀。我告诉你，无意，我就是想跟你好好生活，所以我才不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作为老婆，我是绝对不会允许自己的老公跟别的女人不清不楚的。虽然我这样会让你感觉你在地狱，但是我告诉你，我现在也在万丈深渊，比你更难熬。你现在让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是吗？那么你是想让我用一颗怀疑的心跟你过一辈子吗？那你到底凭什么怀疑我呢？你相信我不就好了？我想相信你，但是我没办法相信你啊。你，梅花，我告诉你，你就是在这家里边待久了，待的脑子都待坏了。我告诉你，这日子不想好好过了是吧？行，那就别过了。既然我替我想跟你解释，你根本听不进去，那就别提，我也不想再跟你解释了。你要干什么去啊？这家我待不下。你去哪儿啊？我话还没说完呢。无意，我话还没说完呢，我还没说完呢。爹，妈，我出去住几天。哎，爸爸，圆圆，你上去把你妈给叫下来，奶奶找她有事。好。
话办理，医生后收取正常通话费，请留言。你在哪儿啊？手机为什么关机啊？你听着，我会努力忘记你的不是，快点回家来吧，这个家需要你，妈、圆圆还有我，我们都需要你。3月10号，3月10号，我给你打电话，你怎么不接呀？梅花，我们公司一个大客户的老婆刚生完孩子，这不是为了公司的业务吗？所以过来看看。是啊，这不公司出了点问题，就想跟人家搞好关系嘛，所以搭把手。哎，你明天有事吗？嗯，明天他就回家了。明天就出院？嗯。圆圆住院是2月24号，出院是3月10号，这罚单也是3月10号，那就奇怪了。吴玉那天不是说他有事来不了吗？甜甜姐，这怎么办呀？什么怎么办呀？这些都是我已经核对过的，一点问题都没有，赶紧按照这个做。这么多能完成吗？想不想下班？想下班快点，把这个给我打印出来，我一会儿给你用啊。放心。再帮他安排孩子，是的啊。对，是对，但是快点啊！我知道。谁呀？这个点来电话？小爹，你不说你要过来吗？人在哪儿呢？喂，小念，我问你个事儿啊。你说。你们公司的客户里面有没有2月24号生孩子的？2月24，我还真不知道。怎么了？你问这个干嘛呀？喂，这什么情况啊？哎，你看看这儿，对，嗯，妈妈，你又要出去？对不起啊，宝贝儿，妈妈一会儿就回来。我先出去了。嗯，梅花，梅花，咱们今天不出去了，好不好？你这样会越来越辛苦的。昨天晚上，妈不是都跟你聊了吗？对不起，妈，我必须要知道真相。梅花，妈劝你不要再追究了。人呢，有时候还是糊涂一点好。妈就希望咱们家美美满满的就好了啊。妈，我就是为了咱们家能够平平安安、和和美美的，所以才要知道真相。这是我作为妻子的权利和义务。护士小姐你好，请问有事吗？麻烦想问您一下，2月份生产的孕妇里面有没有一个叫刘爱琪小姐的？刘爱琪小姐？对对对，大概是2月24号生产的吧，麻烦你帮我查一下。有电话来拜托，有关刘爱琪小姐的事一切保密。保密？护士小姐，这件事情对我来说特别特别重要，求求你了，你就告诉我吧。
有关患者的一切，除了家属以外，我们不能说，真的很抱歉。护士小姐，你就当是帮我个忙好吗？我求求你了，你就告诉我吧，行吗？对不起，我帮不了你。怎么样，小姨，问出来了吗？护士不肯告诉我。你为什么之前一直让我调查有没有什么大客户生孩子的呀？你到底有没有帮我问啊？到底有没有人生孩子？公司大客户就这么几个人，我全都已经查过一遍档案了。二月份真的没有人生孩子。不会吧？应该不会的。怎么了，小姨？你姨父应该不会跟那个女人生了孩子吧？应该不会，不可能的事儿。我小姨夫有那么傻吗？你别瞎想了。但是直觉告诉我，他肯定有事情隐瞒我。那天我在家里看到了违章停车的罚款单，是圆圆出院的那一天。他那天明明说他有事来不了的，可是他怎么又会出现在医院呢？圆圆出院那天，是不是我小姨夫啊？你想什么呢？圆圆出院那天，的确在医院见到一个很像小姨夫的人。小念，我告诉你，那天我在妇产科门口还看到吴毅和刘副总呢，他们俩跟我说是他们一个大客户的老婆生孩子，所以他们去探望。他们俩是这么跟我说的，你说这是什么意思呀？也就是说，我小姨夫和刘副总合起伙来一起骗你。要说无意骗我，那也可以理解。那刘副总为什么骗我呀？他没有理由骗我呀。是，他是无意的左膀右臂，可是他没有必要替他撒这个谎啊。其实我一直在考虑一个问题。我小姨夫这一年半的时间都没有让你发现他在外面有外遇，那就说明他身边一定有人在帮着他打掩护。有没有的时候是我小姨夫回家很晚，或者干脆不回家了，但他会说他和刘副总在一起。他之前经常跟我说他跟刘副总一起喝酒，或者是留在他们家过夜。他怎么说我怎么相信的。他们俩在公司的时候也走得很近，基本上都是形影不离。所以呢？所以刘副总不可能不知道刘爱琪。事情发展到今天这个地步，他为什么不说呢？一定是有什么特别的原因。你的意思是？一定是有什么特别的理由才促使他不惜欺骗你来保护我小姨和刘爱琪。会有什么特殊的理由？刘副总家住在东区，刘爱琪车企所在地也在东区。你觉得会有这么巧的事儿吗？你是说刘副总和刘爱琪
会有点什么关系？无毒，刘爱琪，两个人都姓刘，你说会不会他们无毒？刘爱琪。你好，请问刘爱琪在家吗？对不起，她不在。那能麻烦您把刘爱琪的手机号码给我吗？好的，谢谢啊。喂？喂，是刘爱琪小姐吗？啊，是我。我们见个面吧。你是哪位啊？见了面你就会知道的。不是，我得知道你是谁，我才能考虑是否跟你见这个面。你不会连最起码的礼貌都不知道吧？我都跟你说了，只要你见到我，你就会知道我是谁的。不好意思啊，我挂了。你等等。难道要我亲自去你们家请你吗？1302-405吗？你是在威胁我吗？我没有必要威胁你，我就在你们家楼下的咖啡厅等你。是我，请坐。请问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你不认识我吗？我们应该见过不止一次吧？不好意思，我记得不是很清楚了。好。那我来告诉你，我是吴毅的老婆。你是谁的老婆跟我有什么关系啊？吴毅，你哥的老板。哦，绿色之家的老板叫吴毅呀。装什么装啊？我能来见你，就是因为我掌握了一定的证据，你没必要在我面前装疯作傻。我说这位太太，我觉得你很奇怪，你有什么事你就直接去问我哥就好了，你跑来问我干什么呀？不知道为什么呀。你不要以为你这一脸无辜的样子就可以蒙混过关。我根本听不懂你在说什么。现在明白了吗？就为这个来找我呀？这只是我平常的一个正常工作而已。正常工作？对，你是给吴毅做了造型，可是这之后呢，你们就开始了频繁的约会。你们假装夫妻去海南度假，还以拜见客户的名义在那边苟合。你们这种不正当的关系已经很长时间了吧？我说的不对吗？你笑什么？我说你这位太太，你的妄想症你都可以去写小说了。我怎么能可能跟有家室的男人在一起呢？在你眼里，他或许是一个了不起的老公，可在我眼里，他就是一个普通不能再普通的顾客。普通的顾客？难道你跟你所有的普通
跟顾客都上床吗？请你说话注意一点。你老公跟谁上床关我什么事儿啊？那是你对你自己没有自信心。你要有什么不懂的，直接去问你老公就行了。你跑来问我干什么呀？我更没有那么多时间陪你在这瞎耽误功夫。你站住！怎么了，助理？我刚说的不够清楚吗？想要抓住你老公，就得凭自己的本事；想要捉奸在床，就得凭证据。你怎么就知道我没有证据？你现在可以不承认，也可以狡辩，但是我现在只想问你：今年二月份，你生了个孩子是吧？这个孩子的父亲到底是谁？你应该比我清楚。我不是没有调查过。清不清楚关你什么事儿啊？我有必要告诉你这些吗？哦，不用看我也知道，你老公为什么背着你找其他女人？你。小姨，小姨，你怎么回事啊？我今天给你打了一天电话，你都不接。你是不是去见那个女的了？她跟你说什么了？她是不是打死都不承认啊？我真是太小看那个女人了。我本来以为今天见到她，会把她虚伪的外皮给她扒光。没想到他竟然大言不惭的让我拿出证据来，有那么一瞬间，我都以为我是错怪他了。